这明明就是转向助力泵传出来的声音，咱们一起听一下。就是这么一个简单的问题，车主大哥却在当地维修的那叫一个复杂。据车主描述，在当地更换了空调泵以及水泵，问题依然没有得到解决。最后既然怀疑到是发动机传出来的异响声，吓得车主不敢修了，从大老远的内蒙古赤峰开车到辽宁盘锦来找我进行维修。车辆到店，我们把毛病直接锁定为这台车的转向助力泵出现了问题。我们的维修方案拒绝更换总成，以修为主，尽量不换。对于这种问题，个别的黑心修理厂他连拆都不会给你拆的，直接会给你更换助力泵总成。如果你要为了车主着想，那么就把助力泵给它拆下来，把助力泵给它分解开，你就会发现问题的所在。经过了细心的检查，我们找到了故障的原因，一起看重点。这就是转向助力泵内部的密封圈损坏，导致转向助力泵出现了泄压的状态，产生的异响声。看这个密封圈已经断了，它能不泄压吗？下面进行清洗，把助力泵壳体里外清洗干净。咱们的维修方案只需更换一个转向助力泵的密封圈，就能把此台车的问题给车主大哥解决。修理工就是以修为主，如果你不修的话，那么你只能叫换件工，根本配不上修理工这3个字儿。一个小小的密封圈就能解决的问题，何苦要更换总成？下面呢，我们就开始进行组装。组装完以后，咱们一起上车，打着火看效果，看看还有没有之前的异响声。在这里啊，我要重点的给老铁们说一件事情。最近有人盗用我的作品，以我的名义骗取了很多的粉丝到他们的店进行维修，说是我的合作单位。我必须得给老铁们声明一下，我的店铺只在辽宁省盘锦市，其他的城市没有任何的地方跟我有合作的关系。如果你们出现了上当受骗，我概不负责。发现有人盗用了我的作品，咱家的铁粉一定帮我举报他一波，并且第一时间通知我。有一个叫师弟说车的这个骗子盗用了我的大量的作品，博取了粉丝的信任。咱家粉丝有知道他的店铺位置在哪的，第一时间通知我，我必将找他进行维权。说话之间，转向助力泵也马上安装完毕了。看到这里的老铁们，我这种维修的方法你们看了满意吗？我的维修理念就是以修为主，尽量不换，是我为老铁们省的钱，你们回家买点肉包点饺子吃，它不香吗？我们维修全过程的视频已经结束了，下面进行打车，一起来看效果。此台车的发动机异响声咱们就解决了，在一旁的车主大哥也露出了满意的笑容。